一则最新消息，现在举光原地节目也有粉丝专页哦，脸书搜寻举光原地专页，会有节目中没出现的拍片花絮及漏网镜头，期待与大家有更多的互动。待会下课的时候，别忘记拿出手机按赞追踪举光原地专页哦。要你命中医，关心你的坐骨神经痛。如果你有脊椎侧弯、头颅不正、嘴歪眼斜等症状，请打下列电话：动八动动动哥俩动动。哎哎哎！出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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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哎哎！怎么了怎么了？今天是受国防部政治作战局的邀请哦，来录宣导短片的。嗯，你这是什么广告啊？提醒大家注意身体健康的广告啊！哎呀，不是啦，今天是要录国军现退役人员反情报的宣导录影啊。你是说中共经常运用接触附录退役人员来吸收现役人员搜集情报的行为吗？大哥，嗯，你怎么知道这么清楚啊？旁边字幕机写的。看，不是。反正你等一下在后面给我配音，嗯，我来做动作。好，我们先录第一段，退役军人赴大陆发展有成，嗯，回台来吸收我们现役的军人。哦，好，啊，没问题，一定好好录，啊，来。嗯，我是一名军人，保密防谍是我的义务。前年退役的阿伟在大陆投资成功，赚了很多钱，说有大陆高干要请我吃饭，一听就知道不怀好意，不去。嗯，吃饭就送微信红包10块钱，那我就不好意思了。别，给多少钱都不可以去。哦，我们现役军人如果接触了大陆地区人士，嗯，应该事前报备或事后回报。哦，怎么能为了区区10块钱？就违法呢？啊，对，有道理啊。好，那我们接着来录第二段啊。嗯，吸收军人失败，转而接触国军眷属。嗯，好好录啊。哎呀，有人找我。喂，凤姐，你要找我们闪亮三姐妹一起去大陆玩啊？什么？当地的华哥会招待我们去会馆？一听就知道有问题，不去。嗯，今天报名还送 QQ 红包2块钱，但我今天就报名，两人同行是不是有4块钱啊？3个人有6块钱，4个人有8块钱。你又怎么了嘛？我老婆比我还穷啊！啊，就这2块钱被收买了，那没办法嘛，上次10块钱没拿到，2块钱就加减拿吧。啊，不行，出国游玩如遇私人招待，或者是有部门赞助旅费，要严厉的拒绝，而且要通报相关的部门来调查。哦，好了好了，我知道了啊。嗯，那我们马上来录最后一段。嗯，退离职人员如果违法，将被没收退伍金。哇，这一段特别重要啊！国安法修正以后啊，嗯，不论这是现退役人员，只要涉及内乱外患罪，国安法、国家机密保护法、轻功法、陆海空军刑法等罪责，遭处有期徒刑以上之刑法定谳，都会没收退休俸。关乎我的下半辈子，一定要好好录啊。好，没问题啊。今天来到北京城，有人热情来招待，此人接待要小心，严厉拒绝免违法。阿霞，我不能接受你的招待，我马上就要走了。嗯，我不让你走。啊，不，我现在就走。嗯，我不让你走。为了退伍金，我不能违法，我走了。嗯，我不让你走。哎呀，你让我
走吧，我要上厕所啊。啊，不行啊，老师你不能走。我为什么不能走了？你走了就拿不到微信小红包啦。还红包了，你别闹了。